大熊猫生病住进人的医院，医生们蒙圈了，因为他们从来没有救治熊猫的经验。眼看熊猫没点赞加关注，只剩下最后一口气，医生只好按照救人的习惯，先给熊猫做了 B 超检查。检查发现，熊猫心脏周围存在大量积液。虽然熊猫和人类构造差不多，但是医生却不敢随意开刀，因为一旦失血过多，怎么给熊猫输血呢？血库里可没有熊猫血，医生只能死马当活马医。他拿出一根银质的铁针，想要抽出积液，可是，一旦偏离一点点，就会导致手术失败，不出意外的话，马上就会出现意外。果然，手术失败，熊猫被抬进乐兹屋，两万伏的电击器不停地电在熊猫身上，可熊猫依然没有反应。此时，院长请来当地有名的外科医生小帅，请他帮忙救治。可小帅听到是给熊猫治病后，脸上出现了你手机里第九个表情，他果断拒绝了院长，因为他可没有兽医的经验。而院长的一番话让小帅改变了主意，他说熊猫能给当地带来每年1000万的收入，并且有一半的收入都捐给医院，用于救治没钱看病的人。最重要的是，熊猫在世界上的总数量只有不到2000只。小帅被感动了，他现在救的不是一个动物，而是整个医院。接着小帅马上进入手术室，他一眼就发现了问题所在，原来是熊猫的胸腔前有一个很小的凸起，只要动手术摘除就行了。手术过程中，熊猫突然心跳加速，小帅只好注射一根 Oligate， 希望能缓解心跳加速的问题。在医生的不懈努力下，熊猫成功停止了脉搏。小帅马上用电击器除颤，随着电脑响起的滴滴声，熊猫终于有了微弱的脉搏。接着手术继续进行，最终小帅把熊猫成功救活。不久后，熊猫就被送回动物园，多日的病痛已经让他眼睛有了黑眼圈。可是熊猫的事情刚忙完，一个小孩子的鼻子里居然出现了一辆消防车。